何木，我讨厌健康餐，我就喜欢吃垃圾食品，我也不爱看 Discovery。我只喜欢追八卦，我对所有高雅的东西一点兴趣都没有，我不优雅，也不从容，我就是一个充满了低级趣味的平民哟。这才是真正的我。何木，对不起，我不爱你。何木，我不爱你。 终于把这句话说出来，我真的是太爽了。你说什么？你的钱还给你，从此以后我们两不相欠。等等，如果真的像你说的。 你之前都是精心伪装的，说明你在我身上还是用心了。你确定要把所有的努力都付诸东流吗？嗯。像我这种失败的人，脱离预计轨道是很正常的事情。啥也别说了，兄弟，山高水长，就此别过。祝你幸福。 记得结账啊！雷浩文。我跟何木分手了。